救国团一直拢在行善，伫疫情期间发起连线活动，医院、药效、科学化团队，还有一挂爱心企业，共同来捐赠物资，予第一线的辛苦人员。除了安尼，伊嘛真关心基层的人员，还佫到六国税务局、核定事务所来发送物资，为因来加油。它的每一份量都是大家一餐的一个营养量，那就是现在有时候的话，因为疫情的关系，不一定方便，就是喝水的话，就是用罐装水。那也希望说，借由这样子的话，救国团防疫连线活动，医院友好甲科学化团队，一透早就一群人搬着要送的物资，来到第三消防局，和辛苦的第一线人员。有营养品、嘴翁、面搭、矿泉水，希望这些物件会当让因得到更加好的防护。我们特别一起响应救国团，它有一个防疫连线的活动。那我们跟许淑华立委，还包括服务团队，大家共同的还来到许多第一线的人员。那在这边，我们特别准备了，包括救国团准备的面罩，许淑华委员这边准备了，包括口罩，和我们一起准备了水，那以及包括安素补给品。那都希望说，让第一线的防疫人员、第一线的办公人员都能够还能够给他们打气，因为。其实在这个疫情期间其实非常的严峻，那我们也知道许多的物资其实大家不仅是往警察局消防，那其实在许多包括户政包括税务，那他们其实第一线的人员他也需要多一些的物资，还觉得他们有充足的可以准备。那消防员需要受到关心跟照顾，议员友好也很用心，他认为护政人员跟税务人员也都会跟民众来接受，他也准备了物资来给他们，又给他们加油多谢。护政事务所的主任表示，非常感谢议员跟有爱心的企业捐了这物资来帮助他们。我们南投县议员友好有议员那率领那个许淑华服务处的主任委员，还有南投县团委会的那个主委救国团团委会的主委然后协助我们自证我们一些防疫的物资然后非常感谢在这个疫情严峻的时刻对我们基层的一个关心跟爱护，让我们本所能够得到这些防疫的物资，更落实我们防疫的一个功能保护民众也保护大家。议员也非常关心，就是说如果我们这些防疫的物资的话，如果有不足之处我们这些基层的机关都可以向他反映他可以再去募集更多的一些所需防疫所需非常感谢有议员，希望大家可以共同来响应，做会出来加入防疫，保护第一线人员的安全，都是防疫稳定的安定力量。记者柯家丁采访报道。